啊，咱继续要来讲运动过度会致使肌肉酸痛，但是拢无运动，竟然卖酸卖痛。医生讲，这有可能是得到纤维肌痛症，俗称公主病。讲台湾的盛行率2%到6%，也就是讲，台湾有130万人带着这种的病症，其中各以女性占大多数。休假规工倒咧，毋是伫咧撸手机啊，啊无就是坐伫电脑头前，荧幕顶条条，明明都无伫咧做啥物操动，啊规身躯腰酸背痛，爱说你这恐惊得到纤维肌痛症。刚开始就是每个晚上都会有，好了慢慢变成连到白天也会有，快三年那边。高雄这个越南一个母小姐，平常时啊伫咧做家庭主妇，嘛无伫咧做啥物大运动，想到筋肉会痛几两年，食止痛药啊嘛好袂离，不管是徛咧。或者是坐咧，卖痛，尤其无叮当，还是困之前卖痛个都袂调。就是还小的时候，它没有很长了，就是1个月1、2次。长大就是会比较有压力，它就发比较长了。纤维肌痛症，佮叫做神秘的痛痛，或者是公主病，是一种慢性规身躯的酸痛。患者以女性上多，常在感觉长期疲劳、困眠障碍、头壳痛、心情歹。伫咧台湾的事件率超是2%到6%，等于有130万人有这款症头。啊，若是安怎会得到这款病，无人知。我们希望能够鼓励病人放松，那改善生活的形态，这个是第一步。然后使用药物是一个好的方式。那这些药物主要都是作用在抑制中枢疼痛讯号的药物。医师提醒，有3成到5成的患者嘛常在有不良腿症候群，身体无伫咧振动的时，会酸、会麻、会胀、会胀甲痛。虽然好未完全，不过会当靠药来改善。会有民众若是发现身体走绝去，量早去用看，量早治疗。嗨，我是庄宇杰，想要看到更多的新闻内容吗？赶快订阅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并且开启小铃铛，跟着宇杰一起看新闻吧。